嗨，我叫 Ken Wong，我是土木工程师和土地测量员。美国常见的名字很多，像 John、David、Linda、Jennifer 等等。可是相同的名字不会造成认错人或有任何混乱，因为美国人民习惯看到相同名字，可是对外国人来说需要一段时间才会习惯。今天我们要讲美国名字和中国名字。纽约、洛杉矶都有世界各地来的移民，他们带来了他们的美食和外国名字。有很多新移民用了美国名字，有些保留他们原来的名字。关于中文名字，姓总是在开头，后面两个字就是名字。对中国人来讲，这一点想都不用想。可是对外国人来讲他们就不了解这些事情。现在父母也为新生儿女想新名字，这个画面你可以慢慢看，里面有很多资料，你可能会对有兴趣。美国是一个大熔炉，所有的名字都会融合在一起，成为美国的一部分。美国人常用的名字永远都会这样子使用下去，这个传统不会改变。谢谢你的观看，请你指点，并告诉你朋友，Goodbye。